灼，笑语盈盈，这是属于你的浪漫。游船嬉嬉，仙河灿灿，这是北京朝阳亮马河的绚烂。春水初生，逐水而行，再揉进亮马河的时光里，寻觅古韵风情，拥抱鲜花松弛，欢愉味蕾身心。生活的礼物不止于此，国潮、时尚、优雅、惬意、温暖、可爱、新奇、美好。一条河流，千种生活，一次遇见，点亮寻常。这个春天，亮马河的美由你定义。2024北京朝阳亮马河醒春启航。